刚刚半夜的时候发现头皮躺在地上死掉了。他心脏病不到1年，可是最近这几天突然很严重。本来想带他去看医生的，可是还来不及，他就突然走了，真的很突然。我12点多睡着的时候，他就看起来比较不舒服，有点喘，然后我半夜醒来，他就躺在地上不动了。我说妈妈不要哭，可是妈妈好难过，头皮是掉了。到这里这样子。喵喵没有死掉，喵喵没有死掉的东西，都变成病了。我剪了一撮它尾巴的毛下来做纪念。它尾巴很特别，有一撮黑黑的毛，你记得吗？坏坏。记得。这是 Toffee 的尾巴 ，Toffee 的尾巴，你要记得 Toffee 哦。妈妈，你不要哭啊！妈妈很难过，想 Toffee 啊，有没有想 Toffee？讲。Toffee 办告别式好不好？好啊。